大家好，我是杜少，又到了影片分享的时间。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的是跟工具有关的影片。大家可以看到我手头上的这一组，这是什么东西呢？这是一组刻线刀。这一组刻线刀呢，是我觉得说 CP 值还不错的工具，所以呢就拍了这个影片来分享给大家。为什么会说它 CP 值不错呢？因为你只要花600块钱不到，就可以买到5种不同尺寸的刀头，额外再附赠给你一个刀柄。然后呢，本身它又是钨钢材质，所以说 CP 值来讲的话，我觉得说真的是非常的高，蛮适合推荐给刚踏入模型，那想要买刻线刀，可是呢经费又不是那么的足够，这一组的话其实算是属于不错的选择。接下来就让我们来直接进入今天的开箱主题吧。这一组刻线刀呢，打开了之后就像是这个样子。它本身来讲的话，有一个刀柄，除此之外呢，还附给你一个收纳的盒子。这个盒子里面呢，可以装你的刻线刀。刻线刀一共有5种尺寸，分别是 0.2、0.4、0.6、0.8 跟 1.0。我觉得这5种尺寸足以应付刚开始要玩刻线的玩家们所需要的尺寸。它这个刀柄的部分呢，本身看起来的话是会有一点点的粗大，所以说在你握持的时候，可能会有一些人会比较不习惯。没关系，我们后面再来讲解决的一个方式。我们先来看它这个刻线刀的内部，它本身是一个盒子之外呢，把它给打开了之后，你可以看到一共有5种不同的尺寸，把它给倒出来吧。5种不同的尺寸。每个尺寸的大小呢，其实都不太一样。最小的尺寸就如同我刚刚前面所讲的，大概是 0.2 的这个尺寸，它可以额外再加购 0.1 跟 0.15 的尺寸。如果说有需要的人的话，其实可以再额外去加购他们这个厂牌额外的一个尺寸。那安装的方式呢，其实很简单，选出你要的一个刀头，我们拿 0.2 的这个来做示范好了。拿出来了之后呢，它这个刀柄的这个地方有一个6角的这个螺帽，把这个螺帽给松开来。松开来了之后呢，将你的刀柄给放进去。放进去了之后呢，你要切齐上面的这一个前缘，把它切齐了之后，平面的这个地方，就是比较宽平面的这个地方，你要对齐这个6角螺帽。对齐了之后呢，再用它附赠给你这个扳手，把它给锁起来，锁紧 ，OK， 不会晃动。这样的话，我们就可以来开始我们的刻线了。它这个地方有一个角，这样的一个斜角，用这个地方去做刻线。那如果说你这个手觉得说这个手柄太粗的话呢，没有关系，还有另外一种选择，我们可以拿市面上的这种手钻，其实都买得到。建议啊，买这种3爪式夹头的，就是它是一个3个爪子的夹头的，会比较好操作。一样呢，把它给松开来，然后呢，将我们的这个刀头把它给放进去，放进去了之后呢，锁紧。那因为它是属于3爪式的，所以说它可以把刀头本身夹得很紧，这样子夹起来，这样子就可以去做使用了。握持起来可以依照你个人的习惯，然后去做握持。我觉得说握持起来的这个手感，无论额外的这个手钻啊，或者是这个啊，我都是觉得蛮不错的，看你本身的习惯。那我们今天就先用它原厂附赠的这个来做示范。一般的刻线刀，大家会比较担心的就是拉丝的问题，就是当你刻下去的时候，它那个丝会不会拉得很漂亮？再来就是所谓的一个毛边，我觉得说它本身的拉丝效果还不错。毛边的部分的话是一定会有，可是没有到说很粗糙，又或者是很多到很离谱这样子。毛边出来的时候，其实你刻完线了之后，你一定要去做一个打磨。那其实有毛边的话，你还是需要把它给打磨掉。所以说，我觉得毛边这个问题的话，其实算是还好，不会说影响到很大。最主要是拉丝的部分，因为你如果拉丝拉得不够好的话，它可能会卡在中间的那个地方，或是你刻在一半就会断掉。这个对操作上来讲的话，其实是有点蛮不方便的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直接用这个刻线刀
跟这个模型的这个零件来做示范吧。我们直接来做刻线吧。我们现在呢是要刻这个地方，就是刻这个角，这边刚好是有一个轮廓已经出来了。那我们呢使用0.2尺寸的，把这个地方呢给瞄着它的边，把线条给刻出来。我们现在直接来操作吧。第一刀下去的时候呢，会建议轻轻的就好。那在使用的时候呢，就是用你的手去做辅助，然后动呢你的这个刀。好了之后呢，当你要刻另外一条线的时候，不是去动你的笔，是去转你的零件，一样用你的手去做辅助，然后呢去刻另外一组线条。整体感觉啊，刻起来的话，我觉得除了手感之外呢，它的本身刻起来的感觉的话，我是觉得说蛮不错的。虽然说本身握持起来这个握柄是有一点粗，可是其实就像是我前面所讲的，握柄的这个部分呢，你可以用很多的替代方案去把它给处理掉，因为毕竟刀柄的这个插入式的方式，它的刀尾呢，其实还蛮相容市面上的一些刀柄工具。那你可以选择你比较适合的刀柄工具去做握持的一个动作。那我们继续来做刻线吧。大家可以看到它这个丝，不知道有没有看得很清楚？它一刀下去拉出来的那个丝，它就是一整条，它不会说拉出来的时候丝整个是断掉的，又或者是卡在里面的。当我们呢刻完了0.2的尺寸了以后呢，一定会有产生了一个毛边。毛边的这个部分呢，其实用我们的海绵稍微的打磨一下，或是用砂纸稍微的打磨一下。打磨完了之后，把毛边给磨掉，然后呢，再把旁边这个沟槽给清理干净，这样子就已经刻完0.2的线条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用0.4的刀头，再去把它这个线条再把它给加宽。我们直接来换0.4吧。锁的画方式一样，你就用6角螺帽，然后把它给松开来了之后，平面的这个地方。不是窄的哦，是宽的这个地方对准你的6角螺帽的位置，把它给进去了之后切齐，然后呢，再用它附身给你的工具扳手把它给锁起来，锁紧，不会晃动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我们就可以继续来做我们的刻线。我们现在呢，把原本刻好了的这条0.2，再把它加宽变成0.4。那一样，握持的时候呢，用你的手指头去做辅助，然后零件不要动，去动你本身的刻线刀。一样，第一刀下去的时候，建议轻轻的下去就好，不要太大力。好了，大概只要几刀，注意看，它本身零件就已经加宽了。这条线条呢，它是用0.4刻出来的，旁边的这一条呢，是用0.2去刻出来的。所以其实你看，它的线条这样子刻出来的时候，这样子的话就可以让零件本身更有质感了。那你要入墨线啊什么之类的话就很方便。所以说，为什么我说这个工具的 CP 值高的原因，就是因为它其实只要让你花少好的价格，那你就可以买到5种不同尺寸的一个刀头。对于你要来做刻线上面的操作，其实算是属于还不错的一个选择啦。这一组工具本身它又是使用钨钢材质。材质本身呢不会太脆弱，那你刻起来的时候，它本身够锋利，拉丝也拉得漂亮。毛边的话，其实我刚才这样子整体操作下来的话，其实你注意看，我0.4刻完的时候，其实你看我还没有打磨，其实毛边你注意看，这个毛边其实它并没有很明显算是属于还不错的一个选择啦。最主要的是因为它的 CP 值非常的高，让你花小小的价格就可以买到5种不同尺寸的刀头，重点是它的刀头是有5种不同的尺寸。虽然说它美中不足的是，它没有附赠给你0.1或是0.15的这2个尺寸呢，要额外另外购买。可是我觉得以0.2、0.4、0.6、0.8、1.0这5种尺寸来讲的话，刻线的话其实是还蛮 OK 的。但是如果说你是要增加它的沟槽，然后去入墨线的话，0.2我就觉得有一点点粗。像入墨线的部分的话，我就会比较建议用0.1的去把它给加深就可以了。
这个是我今天要分享的这一组工具，用起来的话，感觉效果蛮不错的。那这个零件其实我在使用这组工具的时候，其实已经拿零件去把它给试用过了，觉得说是真的很不错，所以就推荐给大家。往后啊，我会拍一系列类似这样子的一个影片，就是 CP 值很高的工具推荐给大家。希望呢这个影片大家会喜欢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